这是1940年6月的德国某游客来巴黎打卡时留下的合影。那年6月，巴黎还可以穿着大衣摆 pose， 而这是86年后6月的巴黎，气温已经冲到了40.6摄氏度。几天里，法国观察到与高温相关的额外死亡就超过1000例，也不止法国啊。今年夏天，欧洲超过1.9亿人暴露在35摄氏度以上的高温里。但是呢，遍地发达国家的欧洲，家庭空调普及率大约只有约20%，而作为发展中国家的中国，平均每家是1.46台，甚至呢连猪都有得吹。今年中国的移动空调在欧洲市场卖到断货，二手价格更是被炒到了近5000欧元。曾经6月还能穿大衣的欧洲，怎么不到100年就被高温烤破防了呢？欧洲人难道天生就喜欢被蒸桑拿吗？并不是，而是想吹空调也吹不起。以德国为例啊，一台1.5匹的家用空调，含运费也就650欧元左右。对于发达国家的家庭来说，真不算啥。咱们先不说人工费多贵啊，就算你找到了安装师傅，也得去排好几周的队。可能高温已经过去了，你的空调还在地上躺着吃灰呢。而且装好了你得用。欧洲电价常年高居全球前列，德国居民电价已经涨到了大约0.4欧元一度，一个夏天电费又是好几百欧。但是这还只是钱的问题，更头疼的是很多欧洲人根本装不了。欧洲一大堆几十上百年的老建筑都是为了冬季保暖建造的，先不说墙体太厚，也根本就没预留装空调的机位，所以你敢装就有人举报你是在破坏建筑。所以你想挂空调外机，不仅得先过一遍10几个部门的审批，还得承受被邻居随时投诉的风险。而且很多欧洲人从骨子里就觉得你用空调那就等于不环保，制冷要耗大量的电，欧洲不少国家的电又来自于化石燃料，开空调就等于碳排放。欧洲那儿的环保组织年年宣传空调是生态杀手，你们可不能开啊，你开了就是加剧气候变暖的帮凶。一堆人站在道德高地上反对，好像你开了空调你就蛇不赦，其他邻居还会谴责你。久而久之呢，夏天就该流汗，熬一熬更健康，开窗拉百叶才是王道，逐渐从一句自嘲变成了一种政治正确。所以你要是跟他们说中国连猪都能吹得上空调，他们不会认为猪享福了，反而会觉得猪也在污染环境。但是呢，这套环保意志有一个致命 bug， 它只在不太热的时候管用。这几年的欧洲，每次夏天温度都会来一波满20送15，别说人了，就是狗也顶不住啊。所以这几年的欧洲人虽然嘴依旧挺硬的，但是只要空调一上架，该抢还得抢，甚至还衍生出了跨国代购的发财小妙招。那在欧洲手忙脚乱的时候，谁乐在其中呢？最开心的就是中国空调。当环保理念顶不住生理极限，拧巴的欧洲人还是把订单砸向了中国空调。美的的便携空调在欧洲卖到断货，今年5月，它在西班牙的出货量同比暴涨108%，法国也涨了约37%，二手市场上的价格甚至高过新机，甚至有人开车200公里抢最后一台，专门做了网站囤库存。当年觉得装空调等于浪费的欧洲，如今正排着队争着去买中国人眼里再普通不过的空调。说白了，以前欧洲人敢这么口嗨环保，很大程度上是因为他们真的没那么热，就算是热也热不了几天，夏天也就20几度，晚上更凉快，开窗吹吹风，拉个百叶窗，顺带再口嗨一下其他地区开空调不环保的人群，听起来当然很体面。但是这几年不一样了，像今年6月20号开始，欧洲遭遇了有记录以来最严重的一轮热浪，而罪魁祸首是一个叫热穹顶的东西。简单说呢，热穹顶就像是一口巨大的锅盖，死死地扣在欧洲上空，空气往下压，越压越热，云被赶跑，太阳直接暴晒，撒哈拉的热气还不断地往北送，热量出不去，欧洲就成了一口闷烧锅。而且就算你熬到晚上，气温也一样闷热。前段时间德国夜里的温度都没下过29.4度，是近150年来最热的一个夜晚。白天热，晚上也热，身体连个喘息恢复的窗口都没有。而欧洲老龄化又很严重，独居老人又多，老人身体散热慢，基础病也多，又很不耐抗高温，一旦白天晚上气温都降不下来，就很容易扛不住。所以截至6月28日，光法国一个国家，这波高温造成的超额死亡就比平时多了大约1000人，其中绝大多数都是65岁以上的老人。而去年夏天因高温死亡的人数约有2.44万人。说白了，欧洲人就是太拧巴了，冬天冷了，烧天然气的暖气必须开，那夏天热了，空调却成了不环保，破坏地球，这是什么逻辑啊？可是高温才不管你拧不拧巴，40度以来，
嘴再硬也没用。不过啊，咱们最后还是要呼吁一下欧洲人，一定要继续抵制空调，因为一台空调吹出的凉风也许只是让房间里舒服几分，可是在遥远的南北极，可能就是冰川又少了一角，企鹅和北极熊的家园又少了一寸呐。所以呢，还是求求欧洲人再忍一忍吧，少开一台空调，也许就能让他们多拥有一点回家的路。